我和猫猫分手，我当时只是想测试他到底还爱不爱我。21岁男网友2年手都没牵，227万找女友榨干分手想不开。大家好，我就是谭竹，今天是我第一次露脸，很抱歉以这种方式认识到大家。其实对于这段感情，我真的很后悔。猫猫，是我没能够好好珍惜你，我现在只想和你和好，你回来好不好？是我辜负了你的真心，对不起。也挽回不了了。中国近日全网关注胖猫事件，一名名叫胖猫的21岁年轻男生是名知名网络游戏陪玩代练高手，情窦初开的他被27岁名叫谭竹的女网友钓中，被套出年收20-30万人民币。开始网恋后，谭竹不断跟胖猫要东西，接着狮子大开口要供他一切生活费。我为你付出一切，爱你的幸福曾改变，只要你保证你真的不是爱上我的钱。原来胖猫没日没夜工作，外卖只点最便宜50台币餐点，省吃俭用供养摊主一共51万人民币，两人只见过两次面，甚至手都没牵过。榨干胖猫的钱之后，今年3月摊主突然以感觉不对提分手，心碎的胖猫在4月11日将最后财产6万多人民币转给摊主，还订了760朵花，象征两人相识的760天，送他之后就从长江大桥跳下去了。胖猫案引起中国全网怒火，搜出摊主出来面对，二度道歉却让人更火。我和猫猫分手，我当时只是想测试他到底还爱不爱我，我没想到曾经对我最好的人，最爱我的人会去做这样的傻事。猫猫，你为什么要离开我？胖猫最后的遗言是不想再吃10块外卖，好想吃麦当当。大批网友替胖猫感到不值及难过，纷纷点外送到长江大桥吊唁胖猫，结果扯出案外案，送来的外卖竟然都是空包，胖猫离世后还被店家诈骗，只有麦当当真心送上餐点。